我是小虎，订阅频道，一起涨球。勇士地震级交易，59分大中锋绝配库里。 NBA 休赛季太疯狂，真够让人震惊的。 NBA 又完成了1-3方交易，绿军得到铂金和2个首轮签，灰熊收获多普埃斯马特，奇才则拿下琼斯、加里纳利、穆斯卡拉和今年的35号选秀权。奇才这是把大当家和二当家全部甩了出去，正式奔向重建之路。等等，奇才怎么又一个首轮签没捞到？算上之前巴孙磊和比尔的交易，奇才都没从其中收获到一个首轮签。真不愧是美国的首都球队，格局就是大，牺牲小我成全大我，自己不求回报，只为前来交易的球队均可以满载而归。绿军在这笔交易中无缘是最大赢家，拿下全明星内线铂金，后者上赛季场均可以贡献23.2分、8.4板、1.5帽，三分命中率达到38.5%。两个首轮签既可以留着，也能用于继续交易，比如找个新的首发级别后卫来。毕竟斯马特去跟莫兰特请教枪械技术了。外面杀得那么热闹，两支流量大队愣是一点动静都没有。难道真如不愿透露姓名的记者所说，湖人今夏休赛期续约里弗斯和巴孙磊就完事了？若保罗和奇才达成买断协议进入自由市场，才会动手展开追求，不然不要打扰湖管度假。勇士更是啥都没干，还打走一个。追梦已经拒绝执行下赛季的2750万美元球员选项，正式成为完全自由球员。不过这哥们应该不是想提桶跑路，而是打算续签3年新合同留队，这样就能和库里保持一致。后者的合同就剩3年，于2026年到期，那时都该到了退役的年龄。看到勇士如此躺平，向来爱操心的美眉 FW 气不到一处来，果断出谋划策，表示可以打包送出嘴哥、普尔、库明加和2个首轮签，从费城交易来新科 MVP 大帝。勇士现在的确就是缺个能在内线翻江倒海的全明星大中锋，大帝要是真能来，算是彻底补强软肋，甚至面对绝大多数对手都具有绝对优势。是在今年季后赛表现不好，但实力仍是无容置疑的。上赛季常规赛场均33.1分、10.2板，包括单场狂轰过59分。问题是，在该笔交易方案中，勇士唯二两个能打的锋线全部要搭上，可能有待商榷。过往经验证明，一支志在冲冠的队伍不能没有好的锋线压阵，特别我家嘴哥这种稳定防守又凶悍的全明星前锋，打季后赛弄弄好使。哪怕把嘴哥换成追梦先签后换，该笔5换1的交易方案或许可信度就更大些。 NBA 今夏的休赛期是很疯狂，没开始多久就诞生了几笔意想不到的交易，同时走向说明了富的球队会更富。太阳和绿军就是很好的例子，又得到史诗级加强。特别太阳，比尔加布克加 KD 的进攻火力太疯狂，甚至比杜登欧更胜一筹。不过应该不是很合适，因为现在太阳没人能组织，替补席又不行。说是考虑让比尔出任控卫，而其职业生涯单赛季最高场均才送出6.6助，都不如布克 6.8， 只比 KD 6.4 好一点。看下这么魔幻的球队究竟能走多远，应该也会非常有趣。再见勇士，波尔4换1交易曝光，2.2亿全明星内线辅佐水花争冠。卫冕失败的金州勇士很有可能在今年夏天对球队的阵容进行大刀阔斧的改变。根据湾区某博客节目表示，在追梦格林跳出合同后，勇士很有可能在今年夏天打破原有的死亡五小阵容，打造一支内外实力更加均衡的球队，向总冠军发起冲击。根据美国媒体 FW 报道，如果勇士不能和格林达成一份续约合同的话，他们很有可能在今年夏天的交易市场上引进一位高水准的内线球员，增强球队的护框能力。而本赛季表现低迷的库里接班人普尔将会成为勇士升级内线的重要筹码。据悉，勇士希望以普尔、库明加、古德洛温和一个未来首轮选秀权作为交易筹码，得到森林狼的内线核心唐斯。森林狼本赛季通过交易得到了爵士队的内线核心戈贝尔，组成了唐斯和戈贝尔的内线双塔。尽管这套阵容帮助森林狼打进了季后赛，但唐斯和戈贝尔的组合并不成功。去年夏天，唐斯与森林狼达成了一份为期5年、总价超过2.2亿美元的续约合同，但本赛季唐斯因为生病原因仅为森林狼出战29场，常规赛场均可以贡献20+8的数据。种种迹象都表明，森林狼很有可能在今年夏天送走状元中锋唐斯，让戈贝尔成为球队内线核心，同时扶正后场核心爱德华兹。如果森林狼和勇士完成这笔交易的话，来到森林狼的普尔将和爱德华兹组成森林狼的后场双枪，
而得到状元内线唐斯的勇士则通过这笔交易升级了内线。虽然在森林狼的表现并不受重视，但唐斯却是一位内外兼修的内线球员。他不仅拥有一定的内线强打技术，能够提升勇士队的内线高度和护框能力，同时他的运动能力也相当出色，能够完美的融入到勇士队的跑轰体系当中。而且唐僧是一位具备远距离射程的内线球员，能够更好的帮助库里和克莱拉开进攻空间。这位森林狼的状元内线曾入选过全明星阵容，是一位具备全明星水准的内线球员。唐斯来到勇士之后，勇士队的阵容将会从死亡五小变换成一大四小阵容，而补强了内线短板的勇士队在阵容上几乎找不到任何瑕疵，这让科尔和勇士队重新看到了争冠的希望。而唐斯也渴望离开森林狼，加盟一支具备冲击总冠军的球队证明自己。个人认为，如果勇士和森林狼达成了普尔和唐斯的交易，对于勇士和森林狼来说都是各取所需。森林狼通过这笔交易送走了唐斯的垃圾合同，而勇士则通过这笔交易补强了内线。就算格林今夏不能与勇士续约，唐斯的加盟也能和勇士功勋内线卢尼一起保证勇士的内线攻防不受任何影响。不知道大家对这笔交易是怎么看的？欢迎您在评论区留下您的观点，大家一起探讨这一笔交易。两笔大合同或成为勇士王朝瓦解的根本原因。联盟的新规则说是给所有球队改动的，不如说是主要针对勇士队，多个条款使得勇士在下赛季举步艰难。球队现在休赛期要做的事情就是改善现有薪资空间。如今看来，赛季出两笔大合同或成为勇士王朝瓦解的根本原因。在22-23赛季开启之初，勇士连续签下两笔大合同，让外界非常意外，那就是维金斯与普尔的签约。两笔大合同已经彻底撑死了勇士的薪资空间，如果休赛期球队不做出改变，勇士下赛季可能在毫无增强的情况下，奢侈税达到可怕的3亿之多。普尔4年1.23亿，谁也没想到普尔能够拿到如此之大的合同。要知道，普尔上赛季虽然季后赛表现优异，但是防守的弱点也非常大。反观维金斯，同样让人意外，季后赛攻防一体的表现。很多人认为维金斯会拿到一份4年1.4亿到1.6亿左右的合同，没想到仅仅4年1.09亿，一年不过2500万。在如今顶薪满天飞的联盟里，绝对的高性价比。为什么说两份合同会成为勇士王朝瓦解的根本原因？且听我仔细分析。第一点，球队凝聚力被打散。普尔和格林小团体的矛盾从赛季初就被媒体爆出，一直到打季后赛双方都没有和解。根本原因不是格林有多看不上普尔，而是普尔逼宫勇士管理层拿到了一份与自己实力不符的大合同，这让球队中不少老人对其感到不爽。加上普尔向球队要求越来越多的战术地位，也遭到了许多人不满。之前勇士拥有无限开火权的只有库里与克莱，即便维金斯来后也更多充当球队绿叶。普尔没有杜兰特的能力，却想要杜兰特的战术地位，经常浪投，双方矛盾自然会不断升级。第二点，球队无薪资空间，续约严重受阻。两份过亿的合同签后，勇士已经没有能力再给格林与克莱开出满意的养老合同，这意味着格林与克莱想要终老勇士就必须主动降薪续约。对于大多数球员来说，这不过是一份工作，如果少几百万，可能克莱与格林会选择接受，如果是少几千万，那是绝无可能的。休赛期格林就面临这样的抉择。不少媒体认为，如果勇士给出的新合同与格林预期差距太大，格林很可能会成为铁三角中第一个离开勇士的人，下赛季的克莱同样面临这样的选择问题。第三点，新规则让补强无望，勇士无法在下赛季新规则下签约买断球员，同时也不能使用迷你中产，堵死了勇士下赛季中期补强之路。随着库里、克莱等人又老一岁，仅仅靠今年的阵容想要夺冠的希望不大。处于巅峰尾巴的库里可能会再浪费一年时间，勇士想要重新冲击总冠军会变得更难。